Hello，各位同学，大家好。我们今天要做科学型计算机基本功能操作介绍。提到计算机，大概可以分成3种类型。第一种类型像是这样子的科学型计算机，这里我们以卡西欧的 FX8232为例。第二种类型就是各位同学手边的手机，现在大多智慧型手机都有计算机功能。而第三种计算机是 Google 计算机，同学可以到 Google 去搜寻计算机，就可以得到 Google 计算机的功能。不同类型的计算机，它们的功能以及输入的逻辑也会不太相同。以计算根号2为例，如果是科学型计算机，那就必须要先输入2，再按 Shift， 再按根号，我们会得到根号2大约是 1.414 多。那如果是以 Google 计算机，那它的使用方法会是先按根号，再按2，接着按等于，我们也会得到 1.414 多的这样的一个值。那如果再仔细比较一下，科学计算机它可以显示的位数有10个位数，而 Google 计算机它所显示的位数有12个位数。而且在使用上 ，Google 计算机比较符合我们的口语以及书写的习惯，科学计算机则会有点相反。所以，关于科学型计算机的使用，同学必须要多做一点练习才能习惯。我们来介绍科学型计算机常见的模式。预设模式是 Mode 0，也就是 COMP 模式，是属于一般正常的计算。我们也可以输入 Mode 点，进入到 SD 模式，来计算像标准差这些统计量的计算。这个部分在高一下学期的数据分析这个章节会使用到。我们来用影片做个讲解。现在计算机是处在预设模式下，如果我们要进入到 SD 模式，我们可以输入 Mode 点，这时候同学可以观察一下，计算机的右上角这边会显示 SD 模式。如果要回到预设模式，我们可以输入 Mode 0，这时候就会回到原来的预设模式了。如果要从 SD 模式回到原来的预设模式，我们也可以透过按键来处理，像影片所示的。按，这时候就会回到原来的预设模式了。那如果要用计算机来做角度相关的运算，计算机它的预设模式是 Mode 4，也就是第一居模式，是以度作为角度的单位。像这边它有显示第一居的字样。我们也可以输入 Mode 5，进入到 RID 模式，也就是以弧度作为角度的单位。这个部分在高2上学期的三角函数这个章节会使用到。这边我们再用影片来做个讲解。现在是预设模式，如果按 Mode 5，这时候就会进入到 RID 模式。那如果要再回到预设的第一句模式，那我们再输入 Mode 4，这时候就会回到第一句模式了。第二，我们介绍科学型计算机的黄色功能。科学型计算机它的按键有限，所以往往一颗要当2颗用。如果要使用计算机的黄色功能，那就要先按 Shift 才能触发它的黄色功能。这边我们举个例子，比如说我们要计算9的平方，这边有平方键，所以呢，我们就输入9，再按平方键，我们会得到81。那如果是要计算根号9，也就触发这个黄色功能，那我们就依序输入9，然后按 Shift， 再按根号键，这时候我们会得到3。在计算机的黄色功能介绍当中，有一个按键是个例外。我们注意到计算机中央正下方的这一颗按键，按键上的 EXP 指的是科学记号功能，按键上方的拍就是我们熟悉的圆周率拍。那计算机怎么知道我们要用的是科学记号功能，还是要用的是圆周率拍呢？我们来做个说明。如果按了数字键，再按 EXP 键，这时候计算机会判定我们要使用的是科学记号功能。举例来说，如果要计算2乘以10的3次方，以计算机输入
我们会按2，然后按 EXP 键。这时候在计算机的2的右上方会显示2个0，然后我们再按3，这时候会显示03。那这整个数的意思就是2乘以10的3次方。所以接着我们再按等于，计算机会显示这个值会是2000。另外一种情况是，如果我们按了数字键，然后去接加减乘除等运算键，这时候再按 EXP 键，那计算机就会判定我们要使用的就是圆周率拍的功能。而使用圆周率拍的这个功能是不需要按 Shift 键的。我们也可以注意到这个圆周率拍，它是用白色来显示。举例来说，如果我们要计算3拍，那我们会这样输入：我们按3，再按乘，再按 EXP。因为我们是按了乘这个运算键，再接 EXP 键，所以它判定我们要使用的是圆周率的功能。所以画面上会显示圆周率拍是 3.14 多。然后这时候我们再按等于，计算机就会呈现出3拍的值是 9.42 多。我们来介绍计算机的函数功能，以及它们在高中数学课程上的对应。1、分数、导数以及正负键。2、根号与次方，这里有开平方、开三方、二次方、三次方以及一般的次方键。3、以10为底的，还有以1为底的指数功能，还有常用对数以及自然对数。4、如果计算机进入到 SD 模式，那可以计算平均数以及标准差这些统计量。5、也可以计算排列组合 ，P 是排列 ，C 是组合，惊叹号是阶乘。6、这里可以计算 sin、cosine、tangent 3种三角函数，以及它们的反三角函数。7、这里可以做极坐标以及直角坐标的转换，也可以计算度、分、秒这个60进制的运算。4、清除功能，计算机有不同的清除功能，比如说1、按键，按键会让系统归零，清除记忆，并且回到预设模式。所以在进行新的计算的时候，都会建议先按压一下按键。2、AC 键，英文是 All Clear， 它的作用呢会清除整段运算式，但不会清除记忆位置里面的内容。比如说我们输入2乘5加3，这时候按 AC 键，那它会删除整段的运算。3、C 键，英文是 Clear， 它会清除目前萤幕上的数字，但会保留前面所有的运算。举例来说，我们输入2乘5加3，这时候按下 C 键，这时候它会删除萤幕中的3，前面的运算都会被保留。4、退格键，退格键呢，它仅会清除掉最后输入的值。5、如果在 SD 模式下按 Shift 键接 A7 键，那它会清空暂存数据。5、记忆功能，计算机有一个虚拟位置可以暂存数据，我们可以透过 M 加与 M 减分别将暂存数据加上或减去运算式的值，然后再透过 MR 呼唤出暂存数据。举例来说，如果要计算刮弧2加3加上刮弧5乘2减掉刮弧6除3，在计算机我们就分别输入2加3，然后按 M 加。这时候画面出现5， 5就是2加3这个运算式的值。按 M 加就是将一开始的暂存数据是0来加上5，所以这时候暂存数据是5。然后再输入5乘2，然后再按 M 加。这时候我们会得到10， 10就是5乘2这个运算式的值。按了 M 加就是将原暂存数据是5加上10。所以这时候暂存数据是15，然后再输入6除3，然后按 Shift M 键，
这时候画面是2就是6除3这个运算式的值。我们按 M 减，就是将原暂存数据是15减掉这个2，然后再透过 MR 呼唤出暂存数据，我们会得到15减2会等于13，13就是这个运算式的值。6. 运算顺序，就像一般的计算式一样，我们也会先乘除后加减。计算机也有属于他们自己的运算顺序。这里我们就以卡西欧的 FX 巴勒萨勒2为例，来介绍这一台计算机的运算顺序。它的运算顺序最优先的是1刮弧，然后是2一般的函数功能，接着是3次方以及排列组合键，最后是4乘除以及5加减。下面我们就用2道例子来介绍运算顺序。例1，计算2乘以刮弧3加4，请看右边计算机的操作，2乘以左刮弧，然后3加4右刮弧。同学注意一下，当我们按下右刮弧的时候，萤幕上会呈现7，也就是这时候计算机会先计算刮弧里面的运算式，我们会得到7。接着我们再按等于，这时候萤幕上会呈现14，也就是2乘以刮弧里面的数值7，会得到这个答案是14。我们再看例2，计算4的 sin 30度次方，请看右边计算机的操作。我们先按 on 键让系统归零，然后输入4次方键，然后输入30。同学注意一下，这时候画面所呈现的数值是30，也就是计算机这时候不会直接算出4的30次方出来。然后我们输入 sin 这个函数值，会得到 0.5， 也就是这时候计算机已经计算出 sin 30度的值了，而这个值是 0.5。最后我们按等于，那也就是这时候计算机已经算出4的 sin 30度次方，也就是4的 0.5 次方，这个值会是2。那这里就有遵照着我们刚刚所介绍的这一台计算机它的运算顺序，在我们输入30的时候，它会先等后面这个 sin 的函数值出来，然后它会先计算 sin 30度，接着才会去计算4的 sin 30度次方。我们可以观察这个运算顺序 ，sin 在前面，而次方键在后面。后面我们就举几道例题来对次方键做比较详尽的介绍。例题1是利用计算机计算第一小题2的3次方。这时候我们会在计算机输入2，然后次方键再输入3，最后按等于，就可以计算出这个数值是8。我们来看计算机的操作。好，这时候计算机会得到8。第二小题要计算4的负2次方，我们依序输入4次方键，然后按2，再按正负键。按正负键的时候，同学可以观察一下，待会计算机的萤幕就会出现负2。再按等于，就可以计算出4的负2次方，这个值是 0.0625。先按 on 键让系统归零。好，同学有没有注意到，当我们按下这个正负键，萤幕上会出现负2，然后再按等于，这时候就计算出4的负2次方是 0.0625。3 9的1/2次方，这里我们介绍2种方法。第一种方法，我们依序输入9次方键左刮弧，然后输入1除以2，再按右刮弧。这时候刮弧算出来的数值就是1/2，然后按等于，计算机就会计算9的1/2次方，当然这个值是3。我们来看计算机的运算。先按 on 键让系统归零，9次方键左刮弧1除以2，这时候按右刮弧。好，同学注意一下，
按右刮弧的瞬间，画面中就会呈现 0.5， 也就是计算机这时候已经计算了刮弧里面的1除以2就是 0.5。接着我们再输入等于，我们就会得到9的1/2次方是3。第二种方法，我们是利用 x 的 y1 次方键。那因为这个功能是属于黄色功能，所以要使用这个功能，必须要先按 Shift。所以我们就依序输入9 Shift x 的 y1 次方，再输入2，然后最后按等于。这时候计算机就会计算出9的1/2次方。我们来看计算机的运算，一样先按 On 键让系统归零。9 Shift x 的 y1 次方，再输入2，最后按等于。这时候也会计算出3这个数值。但同学要注意，不可以输入9次方键1除以2，然后按等于。这时候计算机不会算出9的1/2次方。为什么？因为次方键的运算顺序在除法键的前面，所以当我们按下除的瞬间，计算机已经算出9的1次方，然后算出了9的1次方，也就是9，然后来除以2，我们会得到 4.5， 这是不对的。我们来看计算机的运算，一样按 On 键，然后输入9 xy 次方键，然后输入1，我们再按除。来，同学注意一下，当我们按除的瞬间，画面中就呈现9，也就是按除的瞬间，计算机已经判定了我们要先算出9的1次方，所以画面中才呈现出9。接着，这时候我们按除以2等于，这时候计算机就是拿9除以2，所以会得到 4.5 的答案，这是错的。例题2，身体质量指数，也就是 BMI， 常用来衡量人体的肥胖程度。它的定义是 BMI 会等于体重除以身高的平方。这里的体重是以公斤为单位，而身高是以公尺为单位。饰演美国队长的克里斯·伊凡，他的身高是183公分，体重是88公斤。我们来帮他算一下他的 BMI 值。依照 BMI 的定义是体重除以身高平方，也就是88除以 1.83 的平方。所以我们就利用计算机依序来输入88除以 1.83， 然后再按平方键。这时候按平方键，计算机会先计算出 1.83 的平方，最后再以88来除以这个 1.83 的平方，而这个值大约是 26.3。我们来看计算机的运算，88除以 1.83， 然后按平方键。好，这时候同学可以注意到，当我们按下平方键的瞬间，萤幕中会呈现 3.3489， 也就是按下平方键的瞬间，计算机会算出 1.83 的平方，然后最后我们再按等于。这时候画面中就会呈现88除以 1.83 的平方，这个值是 26.27 多，大约是 26.3。那 26.3 的 BMI 呢，以我国卫福部的标准，克里斯·伊凡他属于是过重的体位哦。这里我们对前面的内容做个重点统整与说明。一、计算机大约可以分成3种类型，包含科学型计算机、手机计算机以及 Google 计算机。那3种不同类型的计算机，它的功能以及它的输入逻辑也不尽相同。2、这里我们特别介绍科学型计算机，那我们有介绍计算机的常见的模式，还有它的函数功能，包含黄色的函数功能。那也有介绍计算机的清除以及记忆功能，还有计算机的运算顺序。3、次方键，在后面我们也举了2道例题来比较详尽的介绍次方键的功能。4、对于同一个算式，可能有着不同的按法，都可以按出正确答案。那这一点，同学可以做一点探索，来体会其中的乐趣。最后，
如果同学有想要在自己的学习历程档案中建置关于计算机相关的主题，那老师这边有几个方向提供给各位做参考。一，可以比较科学型计算机、手机计算机以及 Google 计算机之间的异同。二，可以介绍科学型计算机在高中数学课程上的应用，那可以去参考老师在前面投影片所介绍的，这边有一些功能以及课程的对照。三，可以演示一个算式它的不同的计算机按法，这有点像一题多解。四，可以探讨使用科学型计算机所产生的可能误差，这个也是个很有趣的主题。以上就是科学型计算机基本功能操作介绍，各位同学可以多多练习哦。